我是一个总裁，我最近感觉很奇怪，未婚妻要退婚，说我的真爱是保洁小妹。我眉头一皱，把未婚妻送进精神病院，把保洁小妹打发去非洲，世界清静了。我是一个总裁，我最近感觉很奇怪，我的未婚妻蒋佳怡闹着要退婚，言之凿凿的说我的真爱是个保洁小妹，不是她，这就离谱。可蒋佳怡信誓旦旦的样子让我起了疑。我约她去顶级会所，问你为什么认定我会爱上一个保洁小妹？蒋佳怡解释说，因为你遇到保洁小妹。哔哔哔，她的话没说完，蒋佳怡忽然直挺挺的倒下，不停抽搐，口吐白沫。我打了个电话，家庭医生和护士跑出来，他们把蒋佳怡抱上担架，急匆匆的抬走。我扭头看着藏在屏风后面的一对中年男女，他们是蒋佳怡的父母。我叔叔阿姨，我就说佳怡最近脑子不太正常，得送进精神病院。蒋叔蒋姨交心的很，急得眼睛都红了。我宽慰道，叔叔阿姨你们放心，我和佳怡打小一块长大，感情深厚，等她治好病我还是会娶她。我是个有契约精神的人，既然我们订过婚，她就是我未来老婆，我怎么能因为未来老婆脑子有病而放弃她呢？然而没多久，我和一个保洁小妹产生了交集。那天我带领一群高管在商场视察工作，忽然间我被保洁小妹泼了一盆脏水。我没有生气，我想应该只是凑巧。然而回家路上，我又把保洁小妹撞到了。准确的说，我转过一个十字路口的时候，她骑小电驴从我车头绕过去，碰死我。而当时我车轮刚好压过地上白色的实线，交警怕我负全责。可事情发展到这个地步，我总觉得继续和保洁小妹纠缠下去会发生不好的事情。我想早点脱身，把钱全丢给保洁小妹。谁知她接过钱甩我脸上，满地都是红彤彤的人民币。保洁小妹指着我鼻子骂道，你有几个臭钱了不起啊，你凭什么看不起人？怎么有种拍台湾偶像剧的强烈既视感？难道我错怪蒋佳怡，她不是犯神经病，而是拥有预知未来的能力？我连夜赶去精神病院看望蒋佳怡。我站在病房外，听到蒋佳怡在捶墙说她没病。我转身问医生，医生，蒋佳怡是不是真的没病？医生笑容和蔼，陆先生，在我们医院所有精神病人都坚称自己没病。我迟疑了，最近的遭遇实在过于荒诞，于是我对医生说，医生，让我进去和佳怡说两句话。医生从善如流，蒋佳怡看到我缩到角落，你别过来，靠近你我会变得不幸。很难相信他的精神状况没出问题啊。我把今天被保洁小妹泼水又撞了他的事告诉蒋佳怡，他一脸得意，这下你相信你未来会爱上保洁小妹了吧？我问，那你跟我说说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？他脸色一白，摇头，别问我，剧透会被系统惩罚。我瞳孔一缩，想起先前他口吐白沫的事，我微眯起眼睛审视他。蒋佳怡又说了些奇奇怪怪的话，但我不能把他给的线索当风言风语。我说，我不必问你接下来会发生的事。他这才松了一口气。我又问他，那你把能说的事情都告诉我。蒋佳怡说，这是一本霸道总裁文，你是霸道总裁，我是恶毒女配，我和你不会有好结果的，你放过我吧。蒋佳怡脑子确实有大病啊。我站起来承诺他，你放心，我回去跟叔叔阿姨解释一下，让他们接你回家。蒋佳怡顿时抱住我大腿，那我退婚的事能商量不？我蹲下来温柔地摸摸她的头发。没门，我不理解，小时候追我屁股后边，整天闹着要嫁给我的小屁墩，怎么突然变了心？我把我的烦恼告诉我的哥们，他给我支了个招。于是我来到蒋佳怡面前，给了他一张卡，里面有5000万，今晚花不完不许回家。蒋佳怡看我的眼神就像看怪胎，陆子航，我自己有钱啊，忘了蒋家跟我家门当户对，蒋佳怡作为富二代跟我一样有钱。可我哥们信誓旦旦地向我保证，给女朋友大把钱花是总裁文的爽点呢。于是我又把他约到池塘边上，我指着被我承包的池塘对他说，蒋佳怡，这片池塘。打住打住，蒋佳怡搓了搓手臂上的鸡皮疙瘩，陆子航，究竟是谁教你这些古古怪怪的招数？我给他递了本千亿总裁的小淘气。我看着蒋佳怡嫌弃的眼神，啊，魔法怎么失灵了？为了不让佳怡预言成真，我在非洲投资了一家酒店，我让人事部经理通知保洁小妹，派她去非洲开拓市场。人事部经理和保洁小妹聊了半天，沮丧地找我汇报工作。人事部经理，老板，保洁小妹说她的家人就在本市，她不求富贵，只希望一家人快快乐乐的在一起。啊，真是好一个视金钱如粪土，单纯不做作的保洁小妹啊！等等，我刚才脑子里在想什么？我瞳孔震惊，难不成我刚才受原著剧情的影响？我脸色一黑，给人事经理下的死命令，把待遇提升到保洁小妹无法拒绝的水平。人事部经理和保洁小妹在意的不是钱，我咬牙，那就把他们一家全送去非洲。人事部经理面露难色，我保洁小妹一家不去非洲，那就换你全家去非洲。人事部经理表示没有他解决不了的员工，打发了保洁小妹。我去看望蒋佳怡，结果蒋佳怡拎大包小包出门，一副要逃难的样子。我眼皮跳动，你想去哪里？蒋佳怡梗着脖子，我想逃婚到非洲。我，他咋不按套路出牌？我抬了抬手，身后的保镖们便客客气气地把蒋佳怡请回屋里。蒋佳怡在房间里上蹿下跳，她大吵大闹，我俩不会有好结果的，你放我走吧。我听得脑瓜子疼，我一把捞住她，把她禁锢在墙上，我的眼睛直视她的眼睛，她的脸颊刷的一下红了。这么多年的感情，你能说放弃就放弃？我逼问她，她心虚，我是为了大家好。我又问，你不爱我了吗？不爱。我咬牙切齿，那你为什么脸红？我，蒋佳怡左顾而言他。我没再给他说话的机会，蒋佳怡老实了。为了让他安心，我直接拉上他去民政局领证。可是领证当天，我在半路上被绑架了。到了地方，有人解开我眼睛上的布条，我定睛一看，竟然是保洁小妹。我们异口同声，你不是外派去非洲了吗？我一家子过得好好的，你凭什么逼我去非洲？保洁小妹的话比我长，她赢了。保洁小妹暴躁的嘶吼在空荡破旧的厂房回响。望着歇斯底里的保洁小妹，我认真思考一个问题，非法拘禁判几年？可转念一想，她是如此天真善良，只是犯了全天下女主都会犯的错呀。
答住！我面目狰狞，我该不会又受到原著剧情的影响吧？我现在已经开始相信蒋佳怡的话，可我讨厌被操控的感觉，凭什么剧情要我移情别恋到保洁小妹身上？我就要做朝三暮四的渣男呢？我偏不要受系统控制。我正在思考时，我的脑袋却被一根钢管砸中，砰的一声，我脑袋开花，差点被当场送走。这时候我庆幸自己活在一本小说里，又是男主，因为我被钢管砸破脑袋居然没死。我坐在地上，脑袋嗡嗡响，无助地用手捂住脑袋的伤口。保洁小妹害怕的尖叫，怎么办？你流血了，你会不会死？傻白甜，他全站，就是不会给我打120急救电话。我暗自摇头，打电话让哥们赶紧过来给我处理伤口。我哥们是个世界有名的医生，他们家开了世界连锁私立医院，身为霸总，没个私立医院的院长发小会不符合人设。可哥们他一直没有来，我面子挂不住了，我只好又打了个电话。哥们很无奈，你的未婚妻不让我去。我哥们，蒋佳怡说我去救你之后就会和你同时爱上保洁小妹，以后还会为了女人兄弟反目成仇。我隐约听见电话那头蒋佳怡的声音，对不起陆子航，我是男二党，今后深情温柔的男二由我来守护。我铁青着脸又打了另外的电话，是精神病院的电话。我等了半个钟，哥们终于赶来为我包扎伤口。我惭愧道，把他放出来是我的错。哥们认同，以蒋佳怡现在的精神状态来看，精神病院更适合他。哥们帮我处理伤口的时候，保洁小妹一直在旁边哭，她怕出人命。保洁小妹拼命解释，她把我捆起来只是要我承诺不再安排她去非洲，她没有要杀我的意思。哥们听完不可思议，陆子航，你怎么能逼迫这位柔弱善良的女士去非洲呢？保洁小妹在医生身后如小鸡啄米一般疯狂点头。我看着他们，忽然计上心头。我问欧阳帅，让他去你医院做保洁小妹如何？欧阳帅一脸被雷劈的表情。我咬牙，我倒贴钱给你也行。如果欧阳帅会爱上保洁小妹，那我现在要做的就是成全他，真是一举两得。没想到欧阳帅掏出手机，你放心，我会找关系安排你和蒋佳怡一起住精神病院的总统套房，让你夫妻二人团聚。我欧阳帅担忧的望着我，我现在很担心你的精神状态，很明显这世界很不对劲，因为我也住进精神病院。蒋佳怡哭着说，现在系统惩罚你，用钢筋砸你脑袋才让你成了神经病。我额角青筋暴起，能不能闭嘴？蒋佳怡现在是和我住同一总统套房的病友，但她的话让我烦躁。可蒋佳怡哭着劝我，你快点爱上保洁小妹啊，这样系统就不会惩罚你了。我起身拔掉手背的针头，把蒋佳怡扛到肩膀上走出门外。院子里有个巨大的泳池，我把蒋佳怡直接丢水里，哗啦，蒋佳怡被投入水中，冷不丁被呛到几口水。我站在泳池边居高临下，你现在清醒了吗？蒋佳怡，哎呀救命，陆总神经病发作了。院子里打扫卫生的保洁小妹尖叫的喊医生和护士。二十分钟后，我被疗养院的护士们五花大绑的送回病房。欧阳帅给我打了一管镇静剂。欧阳帅，哥们冷静下来了吗？欧阳帅，哥们看来你真病得不轻，而且有攻击倾向。蒋佳怡激动地跳起来，陆子航病了，你安排保洁小妹照顾陆子航，他们孤男寡女日久生情。保洁小妹一听，缩在欧阳帅身后拼命摇头，不不不，我不要照顾陆总，他连自己的未婚妻都要谋害，保不准会杀掉我。保洁小妹的眼神充满恐惧，她这般弱小可怜又无助，激起欧阳帅的强烈保护欲。欧阳帅连忙把保洁小妹护在怀里，别担心，我会保护你的安全。蒋佳怡见状，抓狂的想要把欧阳帅怀里的保洁小妹扯开。蒋佳怡失控的尖叫，欧阳帅，你不要爱上保洁小妹，你将来会为她伤心的呀。保洁小妹以为蒋佳怡也神经病发作，心里更是恐慌，她害怕的拼命往欧阳帅怀里缩，蒋佳怡拼命把她往外拽。欧阳帅一边保护保洁小妹，一边招呼医生护士拦下蒋佳怡。病房里兵荒马乱，我看着眼前的场景，却觉得颇有偶像剧二女征夫的味道。而且蒋佳怡张牙舞爪的样子，确实拿了恶毒女配的剧本。唯一不对劲的地方，就是男主不是我。所以蒋佳怡口中的系统究竟是什么东西？我如何才能见到他？我问蒋佳怡，你帮我问系统，花多少钱才能与他共进晚餐？过了一会儿，蒋佳怡回，系统说他对钱不感兴趣。我，你问他，那他对什么感兴趣？蒋佳怡，他说他对你什么时候走剧情和我退婚迎娶保洁小妹感兴趣。我咬牙切齿，没门。蒋佳怡沉默了一会，不要试图激怒他，可我更讨厌被控制的人生。我，鲁迅说过，你可以折磨我的肉体，但不可控制我的灵魂，为人类的灵魂自由而高歌。蒋佳怡，鲁迅说他没说过这话。我们面面相觑。过了一会儿，我又问系统有什么特别喜欢的东西吗？蒋佳怡，好像没有。我，那他需要充电吗？蒋佳怡，不需要，油盐不进啊，但我不会轻易放弃，对付不了系统我就对保洁小妹下手。他给我送药的时候我就夺门而出，保洁小妹追我屁股，陆总该您吃药了，来呀快来追上我。我一边跑向院长办公室，一边回头挑衅他，你要是追到我我就对你嘿嘿嘿。说完我从身后掏出一把萝卜刀，神色陡然变得阴森。保洁小妹以为我是杀人犯，被吓哭了，她平顺的人生因遇到我而充满坎坷。欧阳帅闻声一个箭步冲出办公室，他把保洁小妹捞入怀里，两人在半空中旋转。欧阳帅单手搂住保洁小妹的腰，保洁小妹双手勾住欧阳帅的脖子，两人如电影慢镜头一般长久的相互对视，四目相对之时，仿佛有爱情的火花在他们之间迸发。保洁小妹小鸟依人的缩在欧阳帅的怀里，嚎啕大哭，欧阳院长，陆总太可怕了，呜。欧阳帅安慰他，别怕，我保护你。保洁小妹眼冒星星，欧阳院长，有你在我什么都不怕。他俩一番郎情妾意，你浓我浓后，这才想起作为路人的我。欧阳帅脸蛋微微红，把保洁小妹挡在身后，劝我，兄弟，你冷静些，现在是法治社会。萝卜刀，欧阳帅瞳孔震惊，保洁小妹不敢置信。我向他们走去，笑嘻嘻地把萝卜刀拍欧阳帅身上，兄弟好好把握机会。我回到病房的时候，看到蒋佳怡盘腿坐在床上，气鼓鼓地薅一朵非洲菊的花瓣，她嘴里碎碎念，死渣男，臭系统，
可恶，为什么我不是女主？蒋佳怡嘟着嘴巴，脸颊鼓得跟小仓鼠似的。我不禁眯起眼眸，我的未婚妻真可爱。她语气酸溜溜地问我，陆总回来了？我似笑非笑地望着她。蒋佳怡的眼神变得非常幽怨，但又极力掩饰，假装平静。那陆总和保洁小妹相处如何？我故意气她，很好。蒋佳怡委屈的几乎要哭了。那就好。她说完扑到床上，用被子盖住脑袋。她好像在被子里偷偷抹眼泪。我坐到她床边，隔着被子抱她。我取笑她，好酸，我隔着被子都能闻到一股醋味。蒋佳怡明明喜欢我，为什么非把我推向别的女人？被子里的声音哽咽，你不去保洁小妹，我们的世界就会崩塌，你也会死的。可我宁可和你死在一起，也不愿被系统操纵一生。我说。蒋佳怡猛地掀开被子，急忙扑向我，捂住我的嘴，我不会让你死的。他又老实了。几天后，我悄咪咪地溜进欧阳帅的办公室。我推开门时，正好撞见欧阳帅和保洁小妹在用舌头打架。他俩就好像被教导主任撞破地下恋情的纯情少男少女，手脚无措地分开。保洁小妹的脸红得跟熟透的柿子一样，捂脸娇羞地跑开了。我淡定地走进欧阳帅的办公室，把一袋子黑卡、一箱子霸道总裁文摆到办公桌上。欧阳帅轻咳，掩饰尴尬，嗨嗨，这里不是你家，进来应该先敲门。我心虚，我也不知道你们会在办公室玩游戏。欧阳帅转移话题，你找我干什么？我送你追妻秘籍，但似乎不需要了。他和保洁小妹的进展比我想象中更快。欧阳帅看着办公桌的霸道总裁文，嘴角抽了抽，我没想到你会当真。我当初就是欧阳帅给我瞎出主意，让我送蒋佳怡黑卡，又约他去鱼塘钓鱼，所以他在骗我。我气得扑向前，掐住他脖子，老子平生最恨别人骗我。冷静冷静。欧阳帅满脸通红，再掐下去，人家真以为你有躁狂症了。其实我被关进精神病院都是欧阳帅的计划，他把我和蒋佳怡关一个病房，就是为了给我制造和蒋佳怡独处的机会。至于他给我打的药都是葡萄糖浆，也就是个安慰剂而已。现在我和蒋佳怡，他和保洁小妹，一切进展顺利。我松开手，坐回椅子上。我劝欧阳帅，你既然和保洁小妹在一起，就不要玩弄人家感情，你们早点结婚，我好永绝后患。别整天保洁小妹的叫他，他有名字叫白芊芊。欧阳帅不满，随便。我问你什么时候向白芊芊求婚。欧阳帅忧心忡忡，可这样的话我们所处的世界会不会崩塌。所以我有个计划。欧阳帅的办公室里，我和白芊芊难得双方都平心静气地坐在一起。白芊芊不敢置信地瞪我，又看了看欧阳帅，你让我和陆总假结婚？对，这就是我的计划。我说我和你假结婚，骗过系统，系统完成任务就不会再控制蒋佳怡。白芊芊，陆总，我看你真的病得不轻。我脾气好，不跟这种动不动就人身攻击的女人一般见识。我把蒋佳怡有系统的事告诉她，并解释如果我不和她结婚，这个世界就会崩，我们所有人都会死。白芊芊拉了拉欧阳帅的衣角，你想我配合陆总假结婚治疗他的妄想症吗？白芊芊进步了，她在医院工作几天，居然学会这么多专业名词。白芊芊摇摇头，太可怕了。陆总居然妄想我和他是男女主，他真敢想啊。我就是单身一辈子也不可能爱上有暴力倾向的精神病患。欧阳帅安抚地摸摸他脑袋，温柔道，我知道你眼光一向很高。白芊芊含情脉脉地与欧阳帅对视，我的拳头硬了，我现在正在和他们谈正事，能不能别这样？我为什么非要夹在他俩中间，成为他俩亏的一环？神啊，救救我吧。我又愤怒又崩溃，如果没有系统，那天在旧工厂我被钢筋。